各位应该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这个订单日期我们可以把它拆分为年的比较分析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会需要透过一些函数然后去做资料的一个清理。以订单来说，我们有2015到2018这四年，那我就想要知道这四年的订单到底表现怎么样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先把订单日期来去做一个类别化，例如说这个订单日期是落在2015年，这个订单日期是2016，这个订单日期是2014，我先把它分类，如何去做新增加栏位年这个函数。所以游标落在右边，你可以落在这一格，我现在要算年，所以请输入等于，其实意思就是在这个地方我要去输入一个函数。接下来年的函数就是 Y1， 然后上下方向键选择 Y1 啊，就是会传回这个资料，这个日期资料的年，这个年它只能介于1900年到9999年之间。那我要用这个函数就直接点 Tab 键，然后接下来这边是不是有看到一个叫做 Serial Number， 这个时候我们要选择的是这个订单日期。这个订单日期这样子的选法，它是选到完整的订单日期资料，打这个右刮弧，然后 Enter， 这全部都帮我算完了。